那我们很少接触 Linux 上的杀毒软件，像病毒、木马扫描工具这一类的，其实接触的很少，因为我们的机器呢，可能重要程度远比那些企业级的 Linux 生产环境要低得多，就是价值层面上要低得多。但是我觉得大家有必要了解一下 Linux 里的杀毒软件。目前可以看到有一个叫 Klar AV， 是一个老牌的一个开源杀毒软件。那它其实是多平台的，它不光是有 Linux， 还有我们的 Windows 啊、Mac 啊，它其实都是支持的。而且人家主打的就是开源高性能。病毒库也更新的非常及时，我是把它的开源项目给整合进来了，我是用 Docker 来实现的病毒查杀，让我们的脚本接入杀毒软件可视化，依然是这个脚本。那我是怎么接入的？那进来以后呢，也不管你是什么系统，我们选择13系统工具，这边有个29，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病毒扫描工具。因为我们是用 Docker 来搭建的，所以它目前不支持 ARM， 期待官方会有 ARM 的支持，因为 ARM 的小伙伴也是比较多的。X86 小伙伴可以无脑去体验。那我们选择1全盘查杀，这个呢就是一些重要文件目录，像 etc 啊、home、root 啊、AUR 这些。最后一个呢是我们的一个自定义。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第一个全盘查杀，如果需要花较长时间你可以用这个全盘查杀。如果你想快速只查杀某个指定路径，那你就用自定义。然后它是用 Docker 运行的，所以先更新一下病毒库。病毒库更新完成以后呢，它就开始全盘查杀了。借助于 Docker 的镜像容器来为我们完成这件事情的。每扫描一个呢，它这边就会有 OK。一旦发现病毒以后呢，它就会显示出来。但是我目前我的大部分机器都没有扫描出来问题，所以查到病毒的那个表现状态，我是没办法给大家截取的。然后这台机器呢，让它扫着，那我们再换一台机器29，使用这个自定义3。我们看怎么自定义，它是可以让你输入这种 etc 啊，你也可以多项输入，比方说我要查杀这4个目录你就可以右键进来，同时多选的，但是你一定要用空格把它们隔开。它就开始装 Docker， 如果你没安装的话，这样呢我们 Docker 安装完成，启动拉取 Docker 镜像。脚本里大部分的应用呢，能用 Docker 的都用 Docker， 更利于大家的各类机型的去适配，因为只要你有 Docker 了，你什么机器你理论上都是适配的。病毒库呢已经更新完了，它现在在扫描文件目录，我们刚才选择的这4个目录，它就开始对应目录进行查杀。查杀完以后呢，它会报告这个关键值，如果这个值里头有东西的话，它会打印病毒的一些信息路径，然后是什么病毒，它在哪里。那我现在是没有找到任何病毒，所以不太清楚它查杀了多少个文件这些都是显示的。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用有道这样的截屏翻译一下，看看他在讲啥。OK， 大概的一个情况呢，你就了解一下。那这个呢，主要用于你长时间运行的一些环境，你可以通过这种病毒查杀来看看你有没有问题，包括你的源码呀，或者说你有别人的代码之类的，你可以去查看。你新机器的话，一般来讲发现不了什么病毒的，让你感觉非常没有技术含量。其实呢，我在里头做了很多工作，也欢迎大家去使用吧。没病毒那是最好的，如果有病毒的话，积极应对。OnePanel 那边好像也整合进来了，所以跟大品牌要保持同步嘛。但是他们可能会更加细节更加复杂一点管理的内容可能更资深的一些人员会用得更顺手。那我们这个呢是面向于小白一眼能看懂的这种用户。好了，那我们今天这期就到这里结束了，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